今天带你们听一下狂欢那些很难修的发动机异响。让我们加油试一下。这种声音呢，大多数是排气管异响或者呢气门顶杯的声音。加油！挂档加油！挂个档耶！好，这种声音呢，大多数是凸轮轴的那个 VVT 轮的异响。加油的时候可能是上油不够。开给你们讲解怎么刚才这种声音呢，大多数是敲缸的声音，有可能是那个大小瓦松动。这种就有可能是旁边的附件、发电机等其他异响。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广东的朋友过来处理异响。这台车是猛加油之后有异响，叫我带你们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个问题导致车主从广东跑到广西才能把它修好，原因就是因为一个修理工把它扭滑压了，你说冤不冤？还有这异响，目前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声音，你们猜是什么声音？关注主页有更多的汽车故障案例。